健身女神张，生活正能量。今天想跟大家聊的是成功的两种方式。然后为什么要聊这个呢？因为也是最近读了一些东西，然后看到这句话觉得真是太有道理了。不知道大家是怎么想的，可以到时候跟我交流啊。第一个方式呢，就是在某一个领域成为最棒的人，谁呢？比如说投资，那想到是巴菲特，是吧？健身，你可能想到施瓦辛格，然后弹钢琴，你可能想到郎朗，等等等等，就是在某个领域特别拔尖的那一个人，想做这样的人，对吧？这是成功的一种方式。这个呢比较难，是这科学证明这个真是很难，想成为第一个人最棒的那个人肯定是很难的。那第二种方式呢就相对来说简单，第二种是什么呢？就是成为某一个领域的前20%的人，但是呢你要成为至少2到3个领域这个前20%的人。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现在做这健身可能是我在这个领域可以算前20%的人，我懂得比大多数人懂得多，是吧？然后我还有讲投资和被动收入，经过我自己的亲自实践，然后我现在传授给大家这些经验，然后还有一些像什么激励啊、个人提升等等等等，或者说我是一个现在是 YouTube 这个一个播主也好，或者是自频道的这个自媒体，是吧？这个可能我也算是懂了，比大多数人懂得多，也许我不到20%，但是我可以向这方面努力，诸如此类吧。也许我在被动收入方面，在这个自媒体方面，然后在健身方面等等，我结合起来做了这么一个频道，这个呢才是现在世界上比较缺失的一种什么说呢方式，或者是一种人才也好。你想你在哪几个领域比较出名，然后把这几个领域结合在一起，哎，你这个人就是比较稀缺了。相当于就是说我可以是健身界，然后搞被动收入搞得最好的，然后我可以是被动收入界，或者说是赚钱也好，投资也好，然后健身健得最好的等等，诸如此类吧。这当然也是我的一个目标了。比如像 Tim Ferriss 是吧，他写这个 4-Hour Workweek， 然后里面我有被动收入，然后现在写的 Tools of Titans 里面也有写的健身等等等，他就是我的一个导师，对吧？他就是我的一个目标。所以这就是两种方式，第二种明显比第一种要容易，其实容易很多。你可以想想，你很多人都有各种不同的爱好，你要开发一下，学习一下，投资自己，然后成为某2到3个领域结合起来的前20%就可以，你不用成为这1%，对吧？你比大多数人懂得多就可以。所以我现在怎么说呢，做的这个创业吧，所以健身也是结合起来，创业也算是被动收入。然后我做的10周变身计划呢，现在也是帮助了很多人，那个改变了他们身材，所以现在是非常开心。好，怎么又说到这个老本行这上方面了？然后说到这个成功呢，上回我也说了很多成功的定义，或者说怎么来解读这个成功，上次可能没有说完，还有一些觉得话呢，觉得真是特别好，也想跟大家分享。比如说就是我上次可能也说到，就是说还是先说英语吧，说 you're filled with faith, love, gratitude, and live without sadness, anger, greed, and guilt, and envy, and grudge. 其实这也是一个成功的表现，对吧？相当于说白了就是你心中充满了正能量，充满了积极的想法，而不是那些消极想法，每天在自己跟你说我这不行那不行，我没有这个没有那个，然后我嫉妒别人，然后我心存怨恨，或者说是我生气，然后其实很多世界上很多的你觉得是一个问题，或者你生活中的一些问题，其实都是你自己的问题，知道吗？其实就是你需要改变自己，而不是说人生怎么这么不公平，别人怎么这么对我这样，其实问题都是你从自己身上反映出来的，是你的一个 reaction， 你的一个反应决定了你周遭的一切就是这个样子。你今天生活其实就是你自己一步一步一步换来的，不管你是好也好，不管你是喜欢也好，不喜欢也好，痛苦也好，你开心也好，其实都是你自己一步一步的结果。你的世界其实就在你的脑子里，其实就是这样。然后刚才说到心中充满正能量嘛，然后有一个事情我也要想提一下，关于这个嫉妒。什么是嫉妒呢？就是你怎么说呢，有心中充满了一种怨恨也好，不开心也好，不自在也好，因为别人有的东西你没有，对吧？然后上次也是听了 TED 的一个 talk，然后说了一件事觉得特别有意思，说你要是在大街上看见谁开那种特别
外形特别火爆的车，什么什么Maserati 啊之类的，然后声音特别大，那种跑车特别好，那跑车呜一下子然后过去，声音特别大，很多人可能大家都在有经历过这样的事情，对吧？其实当你看见这样的人开这样的车的时候，你并不用特别的羡慕他们，羡慕嫉妒恨或者怎样，哎，觉得自己怎么没有。其实你当看这样的人，他说这个 Tech Talk 这个演讲的人就说，其实这样的人是 extremely vulnerable and in need of love， 他们呢是绝对是特别脆弱，而且是急需要爱的一种人。为什么呢？因为他们需要用这些车名车，这特别大的响声也好等等等，去证明自己，去获得一种，因为他想别人肯定会去看呀，或者一直觉得哎呀羡慕呀怎么样，他需要这样的东西，对吧？因为他得不到这样的东西，他自己可能对自己的爱不够，所以他需要从外界，然后用物质这样的东西吸引大家去给他。其实他是需要爱的人，他是需要别人给予他这种同情的眼光也好，或者怎么样，就是一种爱的这种人。所以你下回就不用用羡慕的眼光看他，可以就用比较怎么说呢，也不是怜悯了，比较是这种爱的眼光去对待这样的人，他们可能是比较缺爱的人，其实是这样。我觉得说的挺对的嘛，然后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好，刚才就说要心中充满正能量，下一个句子就说 You're mature enough to delay gratification， 这句话我觉得说得太好了，可以用到生活的各个方面。比如说你健身也好，对吧？你想改变身材，比如说我的10周变身计划，你其实就是在 delay gratification。 你看见蛋糕，你可能就是怎么说呢，不是说很多方法你可以去不吃，对吧？相当于你把吃蛋糕的这种比较好的感觉，或者吃甜食的感觉，你就是要拖延一阵，你10周之后再吃行不行，对吧？你当人家都去玩了，都去 party 了，你就是要学习研究，或者说是写你的东西也好，你就是把这个玩的东西放到后面，有你玩的时间。就像我上次说的是吧，当你在该做一件事情时间你做了你该做的事情，那么以后你就会有一天就会到来，什么呀，你就是能想在任何时候做你想做的事情，就是这样。先苦后甜，就是家人或者你之前可能你父母经常教育你说好好学习是吧，以后就轻松了，找好工作等等等等。所以就是这样，就是你现在对生活狠，生活以后就会对你轻松，你现在不对生活狠，生活以后就会对你狠，其实就是这个意思。所以要你要成熟起来，对吧？把你这个想要的这些表面上这些欢乐也好快乐也好去 delay， 去把它延迟一下。下一个就说 You shift your focus from your rights to your responsibilities， 其实这句话就是说担负起责任，对不对？别老想你要什么，你该做的事情做没做，你想要好身材，你健身了吗？你控制饮食了吗？对不对？这两手都要抓，两手都要硬，对不对？你没有的话，你没有做这些东西，你就不配有好身材，你就别哭，别人比你胖的之前的人都瘦了，你就别叫唤，就是这样。所以要想想你自己该做的事情，别老想你想要什么想要什么。下一个就是说 You're secure in who you are, not who you aren't， 意思就是说你知道你是几斤几两，对吧？你知道你想要什么，你知道你是什么样的人，你知道你什么好，你什么做的不好，你什么需要提高，然后不要一味的夸大自己，也不要一味的贬低自己，就是这样，明确自己是什么样的人，然后去提高你需要提高的地方，对吧？然后下一个说 You have made friends with your adversaries and you have gained the love and respect of those who know you best， 其实非常简单，就是你跟你不熟的人，不熟悉你的人，那就 agree to disagree， 对不对？有不同意见非常没关系，你有你的意见，我有我的意见。Opinion is very cheap， 谁都可以有自己的这个想法、意见，对不对？所以 make friends， 不要比如说别人跟你的想法不一致或者怎么样。很多人喜欢我的频道，很多人也骂我，很多看了我的视频的人不喜欢我，也有喜欢我的，都有。所以这个都无所谓啊，跟你不是特熟的人，这些都无所谓。最关键是你尊重的人，你爱你的人，你爱的人，这些人，你的朋友、家人，把他们怎么说呢，去照顾好他们，对吧？给他们爱，然后他们也会反馈回你的这个爱和尊重，就是这样。所以对你重要的人来说，这个才是最重要，其他人其实都无所谓了。 make friends agree to disagree， 还是那句话， you understand the others and things can give you pleasure but genuine happiness comes when you do things for others， 这就是说物质还是只能给你短暂的一个快乐，
真正长久的真正意义上的快乐是当你为别人做一些事情的时候，就好像我做了这个10周变身计划，帮大家真正想改变身材的人不知道怎么做，那你找我，我可以帮你改变身材，对吧？就是相当于就是说我买了很多东西，以前我也特别爱买衣服，然后就是怎么说呢，就是也不能说是物质吧，反正就是也觉得啊，有些人呐、事情啊，或者说是我这些买的什么东西啊，可能会给我一些短暂的快乐，没错。但是其实最真正的快乐来源于你帮助别人。当别人得到了别人想要的东西的时候，你就有一天肯定会得到你想要的东西，就是这样。我上次也说过，对吧？你想要得到你东西的方法就是让别人得到别人想要的东西。老想着，总是想着你自己，你是永远不会快乐的，就是因为，什么都是我还没有什么，我为什么不能这样，我怎么样，你心中只有你自己的时候，其实你是最痛苦的。当你给了别人，为了别人做一件事情，我以前说过幸福的来源就是 gratification， 对吧？你要gratitude， 就是感恩，然后就是要帮助别人，这两个。当你感恩了，觉得生活真会美好，不会说 take it for granted。 当你帮助别人，其实你心中是没有自己的，你就是为了别人，就是这两种，你就会活得很幸福，就会很成功。然后下一个是什么呢？说 you love the unlovable, give hope to hopeless, friendship to the friendless, and encouragement to the discouraged。 其实这也是我现在在做的事情吧，我帮助别人改变身材，给他们希望，然后给他们一个不是说重生的希望，就是一个有一个新的自我的一个希望吧，对吧？然后也能帮助他们，给他们的好身材，其实就是把你有的东西也分给别人一些，然后还是说到了帮助别人这上面，这都是成功的一个表现，对吧？就是让有的更有一些，让没有的也有一些。我忘了谁说这句话挺有意思的，把你的爱分给别人一些，把你的希望分给别人一些。然后也就是我现在做的就是在讲一些个人提升啊，包括激励啊，其实也是给那些可能比较迷茫的人，然后提醒他们一下，并不是他们不知道，是吧？可能他们就是忘了，就是这样。希望能分享大家，希望也能帮助到你，是这意思。下一个就说 ，You know that the who would be the greatest among you must become the servant of all。其实这好像是 Jesus 说的，耶稣说的，就是你想成为最棒的一个人，那么你就要成为大家的奴隶，不是奴隶，就是仆人一样，对吧？你就是为大家服务的。我现在就是吭哧吭哧做了2年的这个10周变身计划，就是为大家服务，就是想帮助别人。我要想成为健身女神，真的是中国第一，或者是怎么也好，那我就是要成为大家的仆人，帮助大家服务，然后让大家都改变身材了，把我能做到能做到了，那我就可能就是 the greatest among you all， 对吧？就是成为最棒的那个人。所以说了半天，这几条呢也都是成功的一个新定义吧，算是，因为上次没说完，还是想给解释一下。我觉得都说的挺好的，希望你从中也有一些启发。然后还有一件事，就是我现在不是在悉尼嘛，其实前两天就是在就是元新年的时候，正好是在我在看烟火的那个31号的下午晚上那会儿，然后我就看大家人特别多嘛，在悉尼这个海港大桥边上。然后就看天空有好多这直升飞机，我说这怎么回事，当时没想，后来才知道，第二天才知道，看了报纸说有在英国的一个 multimillionaire 亿万富翁，好像是 Compass 的一个 CEO 吧，他的一家人五口，包括还有另外外加一个飞行员丧生了，就是在悉尼北边的一个海域，他们坐的一个 seaplane， 一个海上飞机，然后刚起飞，然后就扎入了一下扎入了海底。就然后突然就觉得一个挺伤心的一件事情嘛，然后也感觉感慨挺多的，觉得这个人真的是什么时候你不知道会什么时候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对不对？所以你是说白了还是一个就是 gratitude， 不要把什么都觉得是应该的，然后每天享受每一天，做你真正想做的事情，你不知道什么时候就会发生什么事情。人家就是 multimillionaire， 然后他的两个儿子23岁25岁，还有那个他的未婚妻那位女士的，还有她的孩子才11岁，这五个人一家五口，然后就一下子就没了。人就是也是新年嘛，去来到悉尼，从英国千里迢迢的，然后就想吃个晚餐呀午餐呀，然后去还要去看这个 cricket 曲棍球应该是比赛，然后那天的他们的座位也都是空着。
然后就感觉真是挺有感慨。其实真的人的感觉到幸福，其实就是在你特别感恩的时候，对吧？你觉得你的生命能活着，其实有时候就是很好的一件事情了。你还健康，四肢健全，有家人，有朋友，你还有手机，你还有这个那个，这是有爱人，有孩子等等等等，有个地方住，有东西吃，有时候想想真的是，其实就很幸福一件事情。其实你现在想想，很多你大多生活中的问题，有一个统计也挺好，说80%你担心的事情，你今天所有担心的事情80%在未来都是不会发生的。其实你担心都是一瞎担心，而且其实你担心什么，就是一个 luxury problem， 对不对？你一个其实是一个富贵的问题。当你什么都好了以后，你会担心一些其他的事情。当有人为一些生命健康和存活的还在纠结的时候，你还在担心我是吃这个大餐还是吃那个大餐，其实就是一个 luxury problem。 只有你在有钱的时候，你还才会担心这些事情。所以说回来就是最终又说到幸福了嘛，其实就是两个，还是我刚才说的，帮助别人，然后就是感恩，就这两种。当你没有那么高的 expectation， 我怎么这个没有那个没有什么都没有了，看到自己跟别人比没有的东西的时候，你是永远不会幸福。你有再多东西还会往上比，这个是没有尽头的，对不对？其实就是这样，又说到了然后再闲话扯一些别的东西，就是如果你去年2017年的时候，在8月9月份的时候，那时候我在聊这个虚拟货币嘛，什么 NEO 啊、小乙啊等等等。如果你那时候投了的话，你现在应该是不止10倍的增长了。我老公已经是有这个，真的觉得增长很快。我稍微投了稍微晚了一些，但是现在已经也就是一两个月吧，然后就已经翻倍了，乘二了，相当于。觉得这个还是说实话，我自己本身觉得还是这个。风险挺高的，但是还也是一种我还是比较看好的虚拟货币的。那个时候买的 NEO 才多少，30-40美金吧，现在已经涨到了100多，就这两天。然后还有那个时候也是比特币也是才多少，3000美金、4000美金，现在涨到了16000-18000，这个时候美金已经翻了5倍了差不多。所以觉得还是一个，也是一个挺好的被动收入的方式吧，但当然还是要谨慎，还是要谨慎。不过我还是挺看好这个的。好，这是说到这个被动收入这方面。我其实做这个视频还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平时读的东西、想的东西，还要干的事情，希望也能给你一个提醒、提示，一个新的一个视角吧，让你也能有一些，比如说在健身方面，你要想改变身材，可以来找我，对吧？10周改变变身计划，我在下面视频描述里头也有我的。这个10周变身计划的介绍，或者你可以加我的微信也可以。如果你想被动收入的话，我也会慢慢的去聊，所以我就是要做这个2-3个领域里面的20%，对不对？好吧，今天也说了挺多的事情了，然后我要是再读到什么东西，还会再积极的跟大家分享的。那今天就聊到这儿吧，拜拜。